你这个不要了，这个。这个不要。啊？这个接不了洗衣机。不要，我要。你要这个吗？是不是要？嗯。是要我就给你留着。要啊。是冷热水两用，要把这个管子对齐。这个再往上面买一个得100来块钱。这里擦干净。你把好的换了，就换这个这种干嘛呢？看你洗衣服。那里面不是有个洗衣机吗？好了。里面。装一个小洗衣机啊，专门洗内裤的。洗夏天衣服可以吗？对。专门洗夏天衣服。小。没水，清水吧。来，重头戏在这里。这是一个全自动的洗衣机，迷你型的。我怕到时候，嘿嘿，没空洗衣服。男人洗衣机。这些玩意都省，这个也省了，这个也省了，然后这就是一根，别看这根小管子，它就是一根进水管。先放好它的位置。可以。内裤脏了的直接放进。现在冬天就不用去洗衣服。嘿 ，OK。打帮你剪一夹。剪一点嘛。不行。等一下，先不确定它能不能用。反正这个水是没问题的啊。对。这里还有个分水器。这个水龙头花了我100几，洗衣机花了我300几。我怕到时候，就我这里擦。你把小金瓶拿上去了。
对不对？耶，来了。来水了。嗯？来点点子。没来，来了。来了。来了。你怎么突然想到买个小的洗衣机的？马上热天过完了，到冬天，每回洗完澡后又在那里洗内衣裤，洗半天。上回看到这个挺好用的，就把它买了。下面是吸盘。到这里才是这里进水，而且要把它打开。整机只需操作电源键，即可调节所有程序。碰水了。看到没？自己开始转了。自己甩的。自己甩的。我看一下里面容量多大。啊，你看，只够洗内衣裤。哦，还是可以，可以洗夏天的一个人的一套衣服。单人就可以。它自己在出水了，看。自动甩的。目前状况看着还比较好。就这样放着。那放过去了。走，放回去。给我打包6个小鸡腿。好。